刚在网上花了不到10块钱买的圆环之币，我们来看一下正版与盗版的对比。哇，这个快递包装真的有两下哦！我又看到了一个比较好的一个东西。哎呀，没错，就是个好评返现3块。哎呀，又少花了3块钱。接下来呢，就是这个圆环之币。哎呦，还给送了一个密钥在里面啊，我们打开它。哇，这个密钥真的是小的，这么大。然后还有什么？哦，电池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听一下它的声效了。好了，装上电池，哎，这个密钥是没办法启动的啊，但是它还有一个插孔，这个插